大家好啊，我是熊猫君。今天我们来看看这道美味的闽菜牡蛎煎吧。还是老规矩，既然今天介绍牡蛎煎，那就来说下牡蛎吧。牡蛎 oysters， 俗称海蛎子、蚝、栗子等。当然，我们熟悉的生蚝就是牡蛎了，只是叫法不同罢了。牡蛎隶属软体动物门双壳纲、牡蛎目、牡蛎科。牡蛎科下的物种都可以统称为牡蛎。牡蛎是一种全球性分布的生物，同时也是世界第一大养殖贝类，是人类可利用的重要海洋生物资源之一。接下来就用生蚝来代替牡蛎讲解吧。生蚝的口感取决于生蚝生存的环境，洁净冰冷的海水才能孕育出鲜美爽脆的蚝肉。生蚝中的汁水来自于海水的盐度，盐度越高的生蚝口感也越鲜美。同时，生蚝能够根据周围环境来转换性别。在温暖的水域，食物丰盛，生蚝通常会变成肥鱼鲜美的雌性。此时的生蚝肉质柔滑饱满，鲜美丰腴的生蚝常常来自海洋暖流经过的地方，比如法国、葡萄牙、美国的墨西哥湾、澳洲东海岸等。而在冰冷的水域，生蚝生长速度放缓，更容易积累风味物质，通常会变为雄性生蚝，肉质清瘦爽脆。比如美国、加拿大西部等地的生蚝则具备清瘦爽脆的精细风味。生蚝对于生长的水质要求很高，所以不同环境下孕育出来的生蚝口感皆不相同。世界上的生蚝分类有上百种，但是基本上都离不开这5个类别，分别是太平洋蚝 Pacific Oysters。 太平洋蚝是一种原产于东亚海域的贝类，随着人类活动和交通运输的发展，它们现在已经广泛分布于全球多个地区的海岸线上，是世界上养殖品种分布最为广泛的生蚝。外壳形状呈现不规则边缘，表面常有凸起和皱纹，壳面颜色多为灰色或棕色，肉质部分为灰白色或淡黄色。太平洋蚝口感上一般为清脆鲜美，海水味不会太重，适合搭配柠檬、酱油等食用。然后是大西洋蚝 Atlantic Oysters。 大西洋蚝广泛分布于北美、欧洲和非洲的沿海地区，主要生长在岩石和礁石上的潮间带和浅海海底。外壳呈卵形或菱形，外表呈棕色或灰色，壳面有不规则的凹凸，一侧比另一侧更平滑。大西洋蚝在口感上一般为咸鲜，海水味十足，生脆清爽。之后是熊本蚝 Kumamoto Oysters。 熊本蚝主要分布在日本熊本县的八代海和球磨川河口等海域，外壳形状呈现扇形，壳面呈褐色或紫色，有明显的放射状纹路。成年生蚝的壳长可达10至12厘米，宽度为6至8厘米，喜欢温暖水域，生长速度较慢。熊本蚝在口感上表现为清爽、鲜甜、细嫩。然后是欧陆扁平蚝 European flat oysters。 欧陆扁平蚝分布广泛，主要生活在北大西洋的沿海水域，从挪威到摩洛哥的海岸线都有它们的身影。欧陆扁平蚝的壳呈扁平形，边缘呈波浪状，大小通常为10至15厘米，壳面有明显的褶皱和条纹，颜色为灰褐色或棕色，肉质呈灰白色，质地较硬，口感独特。欧陆扁平蚝在口感上一般表现为味道浓烈，肉质紧实，海草味浓重。法国有名的贝龙生蚝就是其中的一种了。最后就是奥林匹亚蚝 Olympia Oysters。 奥林匹亚蚝是一种原产于北美洲太平洋海岸的牡蛎。奥林匹亚蚝分布在北美洲太平洋海岸，从加利福尼亚州到阿拉斯加州都能找到它们的身影。奥林匹亚蚝的壳较小，通常只有2至3厘米长，呈圆形或卵圆形，壳表面有明显的纹路和游粒，颜色为灰褐色或棕色，肉质呈灰白色，口感较柔嫩，味道鲜美。奥林匹亚蚝在口感上一般表现为海水味和鲜味都十分强烈，同时还带有金属、回甘。以上这些就是生蚝主要的几种分类了。接下来我再介绍一种很简单的开生蚝方式吧。首先戴上手套，安全第一，然后准备一个钳子，让生蚝的平面对着你，在生蚝左下角加一个小口，就会出现一道缝隙，然后将生蚝刀插进去，贴住上面还是下面都可以。
左右摇晃，将生蚝的摇住部位切断，就像这样。接下来只要轻轻一掰就打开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这些就是生蚝的一些基本知识了。那么你喜欢的是哪种生蚝呢？介绍完牡蛎之后，就是我们的主角牡蛎煎了。牡蛎煎有很多种叫法，如蚵仔煎、海蛎煎、蚝烙煎等等，与台湾的蚵仔煎类似，只是由于地区不同所导致的用料和口感上有一点细微差别。现在我们来看看做法吧。准备200克的牡蛎，尽量选择一些小牡蛎，太大的牡蛎不适合做牡蛎煎，可以选择购买处理好的，也可以自己处理。首先将牡蛎清洗干净，准备2段小葱切成葱花，准备2个鸡蛋，准备200克的地瓜粉，然后将佐料依次加入地瓜粉中，可以加入一些清水，能将地瓜粉融合即可，然后再加入盐15克、胡椒粉3克，搅拌均匀，再将2个鸡蛋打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锅中加油，开小火，将牡蛎倒入锅中慢煎，确保2面都要煎到。煎至定型后，倒入蛋液，微微晃动，使蛋液均匀地铺满牡蛎，然后煎到蛋液定型即可翻过来煎另一面，煎到2面金黄即可。最后撒上一些葱花，就这样，一道简单的牡蛎煎就完成了。这样一道色泽金黄、肉质软糯的料理，你不想尝尝吗？以上就是本期分享的内容了，我是熊猫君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吧。